很久没见了，小鬼。教官，快把猎弓放下来！太卑鄙了！你们似乎误会了。手里的是叫查尔斯吧？放心，他走得很快，没有痛苦。你个畜生！没用的，他是纳米尖兵。你也是啊！干掉他！我看起来你没和他们说实话，你并不是巴德尔的主人，你不过是个载体，是个容器。瑞，哼，坦诚一点。是不是轻松了很多？吵死了！宰了他！你这身本事，离开猎龙！撤离！怎么跑不动了？你们先走。喂，你脑子坏了？快走，离这儿越远越好。现在不是逞英雄的时候。难道你想自己送死，迫使 AI 启动？巴德尔不会让我死的。到底在说什么？快走啊！大哥，照他说的做，我们走。那怎么行？过会和你们解释，相信他吧。你们有定位设备吗？我有。给我一个信号源，之后用定位器来找我。注射型的。有点疼。信标的血糖电池6小时后就会失效。足够了。瑞。干掉那个混蛋！是什么东西？怎么，就你一个？很失望吗？那倒不至于。等等，你这是在掩护同伴吗？真是意外。在他们带我见到赫雅之前，我必须保证他们的安全。你和联合军都挺会说大话呀。什么意思？埃达斯已经被送往赫瓦戈审判，他们是想硬闯要塞不成？明白了吧？你被骗了，他们根本不可能带你去见赫雅。空头支票。没错，这就是人类的风格。说完了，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知道自己该相信谁。关于这一点，我强烈怀疑。
来如此，你需要我的威胁等级来引发巴德尔的被动防御机制。小聪明可救不了你。什么声音？是劫妖七。瑞，他怎么样了？他正在高速接近。啊！瑞，这就是巴德尔。好辆车，虽然蠢了点儿，但他没有躲在石头后面。我钦佩他的勇气，而你。不是躲在赫雅身后，就是躲在 AI 身后，瑞，你可连只螳螂都不如啊！不，不对，我见过巴德尔的力量，不应该是这样的。小姑娘，一开始就别抱希望比较好。哼，瑞，你倒是不缺藏身的石头啊！你们两个先带瑞进去，利用电梯做掩护，我马上就来。有意思，我又有兴趣了。关禁闭吧，踩我肚子的虫算是报了。喂，粽子头，就剩我们几个了。你们比较像螳螂。怎么，这里很热吗？灭虫而已，用不着那么麻烦。哼，我看你麻烦大了。好快！来，再试试。这下怎么办？出口处一定也有控制器，我们先把劫妖七护送到撤离点。喂，老是躲在那个球里，你闷不闷啊？哼，也对，抱歉，习惯性。我们还有时间，再来试试。哼，可别后悔。像那样，你比查尔斯还啰嗦。是可以结果了，我们必须把他困在这里。还有一个办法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玩够了。什么？好主意，大哥，你挺机灵的嘛。抱歉了，兄弟们，我没有能够把你们平安地送回去。大哥，别啊，
你一说客套话，我就起鸡皮疙瘩。这么刺激的事情，我早就等着呢。商量好死法了。是啊，让你久等了。要死的人了，不用这么客气。接下来又是谁？